刚5点就这么多人，好神奇啊！啊，这是沙虫。想吃吗？我不要，想吃吗？不要。哇，好圆，好长啊！接下来不是盐酸，然后你这个盐酸啊，一脆啲。鹽生咪點錄啊？鹽酸，你呢個鹽咯。個鹽生就喺呢度，你叫我攞。唔係啊，我睇下鹽酸鹽綠先，你攞走。還有一個。这很不像冬天的景色。好多人，自助餐不可外食。他们看不见我。你后面有个小盆雨，你后面有个小盆雨。干嘛要摆成这样？这个造型是枫叶，算了，这么多啊！看你苦嘛。不敢吃。你尝一下吗？嗯。哇！咕咕。我倒着做感觉好刺激啊！你要不要试试？啊。进场。汪！你来啊！表情。干嘛？什么眼睛打电话？多暖和。低头。谢谢。不丢人，来。哈哈。很 mild 的呀。拍照请将手机闪光灯关闭，谢谢。